今天介绍的是 DIY 组装拆解大台挖土机系列。这款呢，它非常特别，它是2个不同款式的挖土机哦。那有分为黄色，它是履带式的车轮；那蓝绿色，它是4个轮子以及挖土机的结构。介绍一下玩具的包装。那这款玩具呢，它有一个大的开窗，可以看到它里面的玩具。那我们以其中一款来做介绍。那像这一台黄色挖土机呢，它里面除了这个玩具车之外，它还有它的可以更换的头以及螺丝，还有它螺丝的配件。那这个包装上面还有一个手提握把，提起来非常好拿哦。侧面这边有它的功能的解说。后面就是它2种款式以及它组装拆解的结构。那整体呢，非常适合拿来当送礼用哦。介绍一下玩具的细节。那这2台挖土机呢，除了玩具车主体之外，它还有附一把螺丝起子，这个是玩具用的，可以给小朋友用。那它除了这一种10字头的螺丝起子之外，还有另外一种呢，是这种扁平式的。那这个是可以做更换的，更换方式就直接拔起来。这样子呢，就可以看到它里面的结构是这样，它是用卡榫的，所以你要更换头的话呢，就直接插进去，然后它就是直接就卡紧，这样子就可以使用。所以这个是方便让小朋友去做交替使用更换的。再来呢，它还有附2种这种头，那这种头呢是2款都各有1种，那它就是颜色的部分，蓝绿色就是跟蓝绿色一样，那黄色的话也会有黄色的。那一样的款式，我就拿其中一种介绍。那第一个这个呢，它是可以这样子钻地的，这种是钻地机。那它上面呢有这种圆圈的地方，是可以在这边做更换，跟这个挖斗做更换。所以这种呢，可以让小朋友去练习看看它的组装方式。那第二个呢，叫做抓木机，它是2爪式的。那这种2爪式呢，你可以按压它侧面这边2个地方，然后它就可以直接打开。这种呢，它是2爪的方式去做一个抓合的动作。那如果你发现它有时候按压的时候，发现会这样有点卡卡，那这边有可能是它这边里面的这种金属螺丝呢锁得有点太紧。那你可以拿这种比较细的螺丝起子，然后把它这边稍微转松一点点，转松之后呢，这边就会比较好压。那这边呢，一样是可以做这个更换的。再来介绍玩具车主体的部分呢，这2台呢，刚才介绍到它的这个行走方式是完全不同的哦。一个是仿真的履带式，那一个呢是4轮的橡胶轮。那这2台呢都没有惯性，也没有回力的机械运作的方式，它都是自由滑行的。那我们这边介绍一下，那这一款黄色呢，它是履带式。那履带式呢，它的这边履带是橡胶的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它的车轮的质感蛮好的，而且像这一种呢，如果玩具车有做这种特别做履带的话，其实这一种都蛮少见的，而且它会做的比较精致，比起一般的车轮式的呢，它也会比较多细节。那这些呢，看到这种比较大颗的螺丝都是可以做拆解组装的哦。那后面部分我们会介绍它的拆解。那整体的话，可以看一下，它这边还有一个仿真驾驶座的位置，非常的拟真。那这边呢，如果你看到这边有一个按钮的话，它其实是有内建功能，它这边是按下去之后会有拟真音效。那现在因为按压之后没有发出它的声音，是因为它里面其实是有绝缘片，需要先拔除，所以你必须要先将这2个螺丝先打开，拆解下来之后，把这个黑色的部分拿起来，然后再去做一个拆除绝缘片动作之后，按压这里，它才会有声音。那上面这个挖斗的部分呢，它也做得非常精致。这个呢都可以去做调整哦。它的上面这边的螺丝的松紧呢，越紧的话，它就比较容易固定一个姿势；那松一点的话，你就可以做一些很灵活的动作。那它行走的方式呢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履带式的。推它后面这个底座的地方，那因为它是这种橡胶的履带，所以它的摩擦力会比较强一点，所以你可以使用比较多的力气去推它。
那这一种呢，橡胶履带呢，它的阻力比较强，摩擦力比较大，所以你可以就是用力一点去推，这样它说可以直接滑动，非常的拟真哦。那这个挖土机呢，它的底座这边呢还可以做360度的旋转哦。那你固定好它的这个底盘，然后转动它的这个底座，它就可以顺时针或是逆时针360度的旋转，那非常的灵活。所以在小朋友在玩的话，它可以移动到一个地方之后，就可以做不同角度的挖掘。另外一台的推土机怪手呢，它的底座这边的结构是不一样的哦，它是4颗轮子，而且它是橡胶轮。那橡胶轮呢，它这个胎纹呢做得非常明显，它抓地力很好，所以我们在走的话呢，也是非常的灵活哦。那这边的话呢，因为它的结构上的空间限制的关系，所以这些呢都不会做惯性的结构在里面，所以这种都是自由滑行的。那前方这个推土机的，它是这样子推之外，那这边还可以做转动的角度，那我们就扳着它往下，这样就可以打开。那卡进去的话呢，就往上推，就卡一声，所以它可以做不同角度的灵活运用。那这个呢，它一样也可以做360度旋转哦，顺时针跟逆时针都一样，非常的灵活，很好摆动。那它的挖斗部分呢，它也是有做一些结构上的设计，这边也都是可以做更换的。那这边也是刚才有介绍到，这边是有声光效果的，那后面会讲解它要怎么拔出绝缘片。那底下部分呢，它也是有一些螺丝的设计，所以这些都是可以做拆解跟组装的哦。那这2台的挖土机呢，它使用都是安全塑料制造的，它这个边缘呢都有做圆角的打磨处理。那像它这种比较细部的结构呢，它也做得相当的精致哦，非常的灵活哦。我们来讲解推土机怪手的拆装方式。那它这个前端这边的这个手的地方呢，它是可以更换的哦。那玩具里面有附另外2个，那我这边就直接换给大家看一下。那我们先将它这边呢有一个螺丝，我们先把它解开。然后解开之后呢，你要更换的话呢，它其实这边有一些是不需要螺丝，但是你需要用扳的方式。那像这边的话，我们也需要把它这边2侧把它扳开，这样子轻轻的推一下，它这样子就分离了。那因为中间这个是螺丝的地方，所以我螺丝拆掉之后，这边拆掉，那它整个就可以拿起来。那这个是可以按压式的2爪的。那另外呢，你也可以换成是挖斗的。更换挖斗的方式呢，一样呢，这边呢，它的卡榫呢，可以先把它卡进去。好，卡进去之后呢，中间这边的螺丝呢，再把它固定起来。然后顺时针转呢，它就会转紧。这样子呢，就更换成功咯，它就会变成是真正的挖土机。那你可以转松一点点的，让它的这个比较灵活，比较好滑动。转紧的话，就是比较可以固定一个姿势。那这个就是挖土机更换头的方式。那相同呢，你也可以更换另外一种头呢，这种是地砖的，它这个是可以按压，它会伸缩。那更换方式呢，也都一模一样，可以参考刚刚所介绍的步骤。回到拆解的部分的话，我们依序刚才这边呢，一样将它拆解下来。那这边的话呢，你可以就是将它这边拆解下来。那我们这边就先拆解有螺丝的部分。好，那第2个部分是它这边手臂这边有一颗螺丝。好，拆下来之后，这个呢，它可以把它拔起来。那这个就是它的前方的挖斗。那再来呢，我们看一下它这边呢，底座这里呢，它有2颗螺丝。那我们先把它解开。然后解开之后呢，它这个是可以拿起来的哦。
拿起来之后呢，底下可以看到这边是有个绝缘片的，所以如果你要玩它的声光模式的话，记得这一块呢先解开2个螺丝之后，把这个绝缘片拔除掉，这样子按压。这样它就会有你真的音响声光模式是一样的，就是有3种。那这边你玩完之后呢，这个绝缘片可以再插回来，就以防它电力呢就会流失这样子。那我们先将它拆解下来。好，那我们回到这个车体的部分呢，继续来观察一下，它还有哪里呢？还有螺丝呢？如果我们看到这边都没有的话，我们就把这个翻到底部，底部这边可以看到5颗。那我们这边呢，一样呢把它拆解。然后拆解下来之后呢，再来中间这边有3颗，然后我们看到它这个底部这里也有，那我们先将它整个分离。将它这个怪手的这个底座跟它的这个车体的地方分离之后，我们先讲解它这个怪手部分，它底下这边有4颗。目前呢，它这个里面呢，它其实应该是一体的，所以这个应该只是给让小朋友练习它的拆装方式。好，那目前如果没有的话，那这个就是我们最后的这个怪手的部分。那回到呢，刚刚车体这边，它这边还有另外2颗。好，那我们稍微搬动一下，那这个呢就可以把它拆解分开来。车轮的部分，这个呢就是它那个推土机。好，那这个就是它的结构。那最后呢，剩下的是它这4颗轮子的部分。那这4颗轮子呢都是可以拆解的哦。那一样呢，就是用螺丝呢可以转动逆时针的方向。好，这样子呢，就是将所有的配件都拆装完成咯。那以上呢，就是推土机怪手的拆解介绍咯。继续介绍这台履带式挖土机的拆解方式。那这一台呢，跟刚才所介绍的推土机怪手呢，上面的这个结构是一样的，所以这边的底座以及它这个手臂挖斗的部分，我就没有再另外讲解咯。那我这边要特别讲的是它的下半部这边，它是履带式的，它这个是仿真履带，那它是橡胶的材质哦，所以它就是一个橡胶圈，那它左右面是一样的。好，那它这个一样呢，可以360度旋转，所以这边呢一定有结构可以拆解下来。那我们先从它的这个车轮这边开始，我们就先将这个车轮拆解下来。好，这样子就拿下来了。那左右2侧呢是一样的。那拆解下来之后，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个履带是长这样子。它这个纹路呢也做得非常精致哦，它抓地力蛮好的。那它的车轮的部分的话呢，它其实就是前后都会各有一个轮子可以控制。那这种呢都是自由滑行的，因为它的结构关系，所以也没有办法做惯性。所以这边的话有看到有这边3个的螺丝呢，我们就直接利用螺丝起子呢就可以把它转开，逆时针方向呢一样就可以解开。好，那这个轮子呢，它基本上它是没有办法拆解下来，因为它侧面这边呢是没有缝隙的，所以它这边只是让小朋友练习拆解这个螺丝钉。那这边的话呢，再延续到刚才的介绍的这边，我们一样也可以做拆解。那这个呢是轮子没有办法拆下来的哦。那这个部分就是让小朋友去练习他的手眼脑的协调。那这边3个拆掉之后，换后面的这个3个也一样，可以把它拆解下来。好，那这边拆完之后呢，翻到底部，底部这边呢也有5个螺丝钉，那这边呢一样也可以把它解开。那拆解下来之后呢，它这盖子呢就被取下来了。那现在呢，可以看到里面这边还有最后一个螺丝，它是控制中间这边的。
那我们一样把它解开，然后转开之后呢，这个挖土机它跟底座就可以分离。这样子呢，就是把它的这一台挖土机的结构呢，底座结构拆解完成哦。那以上呢，这个就是履带式挖土机的底座拆解方式。这一款 DIY 组装怪手车，它不仅有拟真的音效，它还可以组装跟拆解的功能哦，有非常多种玩法，推荐给喜欢玩玩具车的小朋友。那我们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。